和我的祖国，一刻也不能分割。无论我走到哪里，都流出一首赞歌。我歌唱每一座高山，我歌唱每一条河。袅袅炊烟，小小村落，如上一道辙。民族自豪感和民族自信心。今天很荣幸参加到这个快闪活动之中来。我很高兴参加这次快闪活动，然后参加祖国70周年的这个活动，我非常激动，非常开心，也非常荣幸来参加这次活动，同时感谢东航给予我们这次机会。这次快闪让我感觉非常有意义，同时也非常荣幸能够参加这次活动。今天快闪的现场氛围十分的热烈，大家的情绪十分高涨，我也是成功的融入到了集体当中，很激动，很荣幸，难忘，难忘，开心，热血沸腾，太好了。
在这里祝我们祖国70岁生日快乐，愿祖国母亲明天会更好，愿我们伟大的祖国繁荣昌盛，祝福祖国70岁生日快乐，祝祖国生日快乐，希望我们祖国更加繁荣昌盛，更加强大。我爱你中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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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爱你中国。